你要帮忙不？不用。我上火吗？我上火厉害得很。夫妻挑战荒野钓鱼生存110天，今天是第42天。朋友们，大家好啊！这个天天上大板机啊，我也头痛啊。我是特别的喜欢啊，但是当地老乡不喜欢，所以说就换不了什么物资。你看啊，这是我们前几天换的鸡蛋，按照1天1顿的消耗啊，我们有的是时间守巨物。昨天呢，我看有一个大哥啊，打远投，搞了一条大鲤鱼。不止一天啊，你钓了几天啊？哦，看来这个鱼啊还是在深水啊。对，它起码打了30米这个样子。所以说今天我们要改变一下思路。好了，废话不多说，出发。耶，你昨天没充电吗？太晚了，忘记了噻。哎，算了，我们直接把这个户外电源提到钓位上去啊。支持1300瓦，然后可以预存1度电。最重要的是特别轻啊，多种充电方式，市电啊、太阳能啊、车充啊都可以。走。这个位置出去10几米，都才5米水深啊，一看呢就特别长鱼。那是巨无的窝点喽。那肯定噻。好了，废话不多说啊，挂的玉米，然后钩的话是千佑5号，用的是4号通线。这么远呢，肯定是要用上滑漂啦。来，抛下今天第一竿。啊，相当的丝滑，这个水底又平，我就喜欢钓这种位置啊。这个守巨物啊，要么一条暴富，要么一条没有啊。算了，为了保险起见，我还是带你去小树林啊，那边稳当一点。那儿凉快些，我觉得那个地方真的是钓鱼人的天堂。那点为什么？因为吹风凉快，又晒不到太阳啊。好爽啊！因为鱼喜欢在这个下面来吃东西。我说完了都。我准备躲一下太阳。好大！哎，来了！这次也跑不了，又黑漂了，差点没打到。得赢啊！这个太阳太大了，没办法，顶着晒扛不住啊。再加上你看这个涨水，哎，什么鱼？大板鲫。你看这个水变成了点极弱了啊！你看现在这些地方都可以养鱼了，不管大小啊，来者不拒，我管它什么鱼。哎呀，今天的中山不打龟了，大不了自己炖一只剑，我天天吃。哼，进去，赶紧啊！趁这个水淹上来之前啊，再搞2条。走哩！哎，大师你舍得收了呀？没口还不收干嘛？你昨天有肉咸豆腐的嘛？还嫌鲫鱼2、3条少了的。哎呀，钓鱼人嘛都这样嘛，有小鱼就想大鱼，渴的时候就想小鱼。刚才毛哥打电话说啊，请吃饭啊，昨天换了那么多物资啊。呵呵哈哈。对，赶紧，顺便送一点我们秘制的那个香料啊，走。我捡回来洗了太多次了，肯定是干净的哈。哦，这个油都好黄哦。上噻，那个拿过去啊，再找毛哥换点儿其他的东西过来。你为什么阴笑的？你喜欢换啥子东西？我看他昨天换了很多菜，有一种菜我可以利用起来。耶，这个改建的还可以啊，像个江景别墅。走，哇，都闻到香味了啊！走，耶，毛哥。哎呀，欢迎波哥，快来坐。耶，大嫂也来了吗？ Hello，波哥。这我里面你准备做什么？做牛肉嘛。哎，刚好，
这个配牛肉，这是啥？这是我们的香料，秘制香料啊。闻一下嘛，看喜不喜欢这个味道。木酱油是吧？啊，对，这个好，这个相当好。待会儿就用这个做配料。好，做，里面。哎，我要帮忙不？不用。我上火吗？我上火厉害的很。哎，我老婆什么都可以干。你们这客人休息一下就行。你看，那点菜到时候要长好多青菜出来。不要客气，福哥。哎呀，感谢毛哥的牛肉哦。哎，不要说这。哎呀，这老表，这专门给老表换的，我们吃完还要拍视频。来，老板，赶紧来吃。哇，这个木酱子放到里面，味道爽很。牛肉老表，我先请你尝一下啊，好吃的，非常好吃。我是不是就我煮的好吃些？啊？这就我煮的好吃些。就这一锅，味道不一样，啥菜都有，真太爽了，各位。